时候帮助我们。三年二班，感谢你，老师，谢谢你这三年来无微不至的照顾。祝您退休后成为羽球协会理事长，中山公园见哦。老师，所以你常常可能爱搞笑，又爱耍宝，超会破音。同学，然后又爱乱东乱西的，例如鸟人。但是我们永远爱你，希望你到澳洲之后可以过得 happy，kangaroo。希望你早日找到你的母袋鼠宝宝。谢谢老师，三年来的教诲让我们成长了很多。三年来和你们的共同回忆，我们将谨记在心。如今我们要离开完中了，我们心中百般不舍。老师，谢谢你。谢谢老师。老师，我们有话对你说。谢谢你们这三年来的教导，容忍我们幼稚的脾气，包容我们无理取闹的个性。我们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！
情？因为有所有老师的教导与陪伴，我们已从年幼无知的小屁孩成为成熟懂事的小大人了。也因为你们参与了321的国中旅程，我们将能迈向更宽广更精彩的世界。最后我们想